刚吃完晚饭是吧？那么就看一下哈，能看见老师的屏幕了吗？看见了没有？我看见了，看好，见了。那我们就开始上课哈。好，那我们今天就开始上 SSK 二级哈。第一课，9月去北京旅游最好。首先，我们就来看一下热身部分啊，生词。云英帮老师读一下生词吧。旅游、运动、运哈，运动。运动、剪接、足球、椅子、猫。好，OK，我们就看一下哈。A 是哪个词，同学们？A 是猫，A 啊是，A 猫，是是猫。猫，对啊，猫。B 呢一？B 是是足球，足球，对哈，足球。C 是什么？一是眼睛，C 是眼镜，对了哈，眼镜哈。眼 D 是镜，什么？你是，旅游。你是旅游，对了哈，旅游。一是什么呢？一一是，是运动，运动哈，运动哈。F 是什么？F 是椅子。椅子哈。OK，那现在老师请一位同学哈，看图，然后帮老师说一下哈。云英帮老师说一下，A、B、C、D 是哪个词呢？是猫，B 是足球。不是足，其同学，实，是足球。好。足球，其实减轻，其实，旅游，其旅游吗？实，对，旅游，一是运动。运动，运动，F 是椅子，好，X 椅子哈，那么就看一下老师再请秋渊帮老师说一下 A B C D 是哪个词吧？是猫，B 是足球，C 是眼睛。眼第镜四，哈，眼镜。眼镜，第四旅游，第四运，你应该读运动。运动，F 是椅子，椅子不是字哈，椅子。椅子。好，OK，那就是我们今天了解的生词，我们就来看一下哈。今天我们学的就是内容就是什么，老师就忘了。9月去北京旅游最好。然后呢，这就是在北京的一些地方，比如说这个地方天安门，你们听过吗？天天安安门，门听过了听是吧？过好了。，OK，那就是，那我们就看一下今天学习的生词哈。第一个生词就是什么，同学们？旅游。旅游。对了哈，旅游。那问一下你们，你们喜欢去旅游吗？喜欢去旅我游吗？喜欢去旅很喜游。欢。很喜欢去旅游是吧？哈，那就是我们今天学的旅游这个词哈。好，那老师问一下云英，你喜欢去哪旅游呢？你喜欢去哪旅我游？喜欢去中国旅游。喜欢去中国旅游。那如果现在能去中国旅游的话，你会去中国的哪个地方呢？你会去中国的哪个地方呢？我想去
上海。哦，想去上海是吧？好，OK，那就是有个旅游这个词哈。好，那我们回到，比如说"旅"这个词，我们可以说"旅"什么？旅女性，啊，旅行哈，你应该读旅行啊，旅行。好，那么现在呢，我们就简单的理解，就是旅游和旅行也差不多哈。不是完全一样，但是也差不多，好不好？啊，同学们，旅游和旅行不是完全，老师用中文说，你们看看能不能听懂哈？就是旅游和旅行不是完全一样啊，不是完全一样，但是呢，他们也差不多，好不好？我可以说，哎，去中国旅行，也可以说去中国旅游，好吗？好，啊，OK，那就是这个旅游哈。这下一个是什么？旅。旅馆。嗯，好，OK，那就是这个旅馆这个词哈。好，那么我们去旅游的时候，我们要住在哪儿？同学们，住在旅馆。旅馆。嗯，对，我们要住在旅馆，那就是旅馆。下一个是。游，这是它的汉乐音。我们有什么？游，游泳，啊，游泳哈。那我们班谁会游泳呢？同学们，谁会游泳？我会游泳，哦，好。哦，那赵怡，你从什么时候？啊，你从什么时候学会游泳？我从，比如说老师啊，我从多年，我好，捞了老师说哈，老师说啊，那你可以说我很小，你可以说很就会小就会，嗯，游泳。很。嗯，对，很小就会游泳了哈，或者，如果你不知道很小就会游泳，你可以说，比如说老师26岁啊，会游泳啊，那你可以说我10岁学会游泳哈。OK，那舞草呢？舞草是从什么时候会学会游泳的呢？我不会游泳。哦，你不会吗？刚刚老师还听到你说你是说，我会游泳呢哈，那就是"游"这个词哈。那现在我老会。师还有一个生词啊，这个生词是什么？同学们，这个生词是，游客，嗯，好，OK 游客。哈，游客哈，游客哈，OK。那么现在呢，有很多。外国人哈，有很多外国游客，游客有嗯，游客，对，我们可以说有很多外国游客来越南干嘛？来越南旅旅游，游，旅游。嗯，对哈，有很多游客哈，来越南旅游这个词，好，那么就来看一下一个哈。旅游，你看这是什么？这是旅游旅团。游团啊，旅游团，对的哈，旅游团。好，下一个是旅游什么？旅旅游游景景点点，啊，旅游景点，是的，那就是旅游。那么就看一下例子哈，我想什么？我想到到中中国国去去旅旅游，游。嗯，我想到中国去旅游，那就是旅游这个词哈。再一个，这是什么？这是我这是第我第一次海。去第一次海上去旅海上旅游，游。嗯，好，OK，那就换一下哈。这是我第一次，第一次，第一次是什么意思啊？冷的冷。店。哦，对哈，第一次哈，就是这是我第一次去海上啊，
去海上，海是什么意思？海洋的面。海啊，海洋的海。OK，在海洋会有鱼的是吧？那就是去海上旅游。那你们喜欢去海上旅游吗？我喜欢去海上旅游，因为呢，去海上旅游因为呢，可以，因为什么？很新鲜，哦，很新鲜是什么？那是不懂。有对吗？这个，哦，这个很凉快吗？意思就是凉快吗？凉快，凉快，好，空气新鲜是吧？然后还有很多海鲜是吗？海鲜，好，OK，好，OK，那我们就不聊这个旅游了哈。我看好像谁都想去旅游这个词哈，旅游哈，OK，那我们就看一下下一个生词，觉得，哈，觉得这个词，其实呢，你们知道，哎，老师写出来，老师写出来这个词，你们等老师一下啊，这个词你们知道是什么吗？这个词你们知道是什么吗？OK，睡睡觉，觉哈，睡觉。然后你看这个，我们读觉，但是这里我们就读觉，好不好？觉啊，你看啊，它有两个读音哈，觉的，我们就说觉的啊，就是我们说出来啊，我们说出来我们的观点啊，我们说出来自己的观点，我们就说我。觉得。我觉得，那么就看一下，我觉得什么？我觉我得，觉得这部电影怎么样？你，不好意思，你觉你哈，得？你觉得这部电你影觉怎得？么样啊？这部电影怎么样？好，第二呢？你觉你得我觉的得我的先怎么样？发型怎么样？OK 哈，你觉得我的发型啊，我的新发型怎么样？好，新发型啊，就是这个意思。新发型啊，新啊发型怎么样？那就是这个觉得。那老师换几个简单的问题哈。那老师问一下秋芳，你觉得汉语怎么样？你觉得汉语怎么样？我觉得汉语，很难。我觉得汉语汉语很很难。难。好，OK。那老师问一下，于宁呢？你觉得汉字啊，汉字怎么样？我觉得汉字也很难。汉字也很难是吧？很复杂的啊，很复杂的。好，那就是这个。觉得你说出来你的观点。但是很多人他们就觉得汉语不难，汉语不难，okay, 那就是觉得。那老师问一下，舞草，你觉得你的好朋友怎么样？你觉得你的好朋友怎么样？我觉得我的好朋友很漂亮。好，我觉得我的好朋友很漂亮哈。那赵怡，你觉得英文怎么样？你我觉觉得，得英文，容易。很容易啊，今天你学到"容易"这个词了，是吗？好，OK，好，很努力使用是吧？好，OK，容易这个词哈，大家知道"容易"的是吗？容易哈，容易就是不难的。啊，容易啊！我觉得汉语很啊，英语很容易这个词。那老师问一下云英，今天的你觉得今天的天气怎么样？我觉得今天，天气很好。今天天气很好是吧？不冷也不热啊，那就是这个觉得这个词应该没问题是吗？觉得啊。那如果老师经常听到一句话叫"哎，
我不这样觉得，这什么意思呢？我不这样觉得，觉得是什么意思呢？我不这样觉得，哎，我觉得汉语很难。嗯，我不这样觉得，我觉得汉语一点儿也不难。都空的意思呀，嗯，对哈，OK 哈，我不这样觉得，那就是这个一个说法哈。他们经常使用的，就在我们不同意啊，不同意别人的观点，我们就说一说，哎，我不这样觉得呢，那就是下一个，我们就看一下，下一个生词是对，对这个词哈，好，这个词你看，我们对的后面，你们就加上一个形容词哈，加上一个形容词。形容词，比如说好多啊，好，都是形容词。你看，就是最最好，最最好哈。那除了最好、最多，我们还可以说最什么？你们说说啊，每个人说一个哈。最什么？最最最漂亮，好，嗯，最漂亮，还有最什么？最最高，高，嗯，最高，还有最。最大。嗯，最大，好，还有最，小，啊，最小漂，OK，亮。对，最小哈，OK，那就是这个最这个词哈。好，那如果我们用最好的话，就是它有两个意思，比如说妈妈是最好啊，或者我可以说，哎，你学习汉语的时候最好应该什么什么什么，就是我提出来。最好的方法或者最好的选择，OK，算了，太难了，就看一下例子哈。那是什么？那那是是我多年来看看过过的最好的电影。啊，好，那是我多年来哈看过的最好的电影，那就是这个啊。多年来，多年来是什么意思呢？那好是多我。年了，嗯，对，好，对，多年来看过的最好的电影。再一个，你什么？你你最最多多能能多少多钱？少少钱？钱？多少钱？最啊，就是多。买东西的时候啊，买东西的时候，比如说那个老板他说，哎，这件衣服哈，500块啊，500块。然后我说，哎。500块太贵了，我买不起呢。然后老板就说：“哎，你最多能出多少钱？就是你最多能花多少钱？你最多能给多少钱？明白吗？”明然后白。我说：“哎，这件衣服呢，500太贵了，最多我只能出300块啊。那就是你最多能出多少钱这个词哈。好，那老师问一下秋月。”你最喜欢吃什么？你最喜欢吃什么？我最喜欢吃，米饭。嗯，好，我最喜欢吃米饭哈。OK，那这个最它也可以加上一些动词哈，但是是一般是这样啊，这个动词啊，比如说喜欢。嗯，喜欢啊，然后爱啊，爱是吧？高考，在家你最爱的人是谁？高考在吗？喂喂喂，高考不在吗？他离开了吗？哦，算了，离锤，离谁呢？你最爱的人是谁？我最爱我的妈妈。嗯，我最爱我的妈妈。对了，那就是有个“最”这个词哈。好，那么老师问一下秋渊，你觉得汉语我们学那个听说读写，你觉得最难的是什么？最难的是听说还是读还是写？我觉得，汉语呢是行汉语和最难，老师在想教你学"最"这个词是吧？所以你要用"最"。汉语最难对，是
最难是写，最难的是写，是的，那就是这个最这个词哈。好，你看这个最，刚刚老师教得很清楚了哈。好，就是排在哈，排在第一的意思了哈。大卫的什么？大卫的大特卫的的汉汉语语最最好。好，对哈，大卫的汉语最好。我什么？我我最最喜喜欢欢吃吃米米饭，饭，吃米饭。吃啊，我米最喜饭。欢吃米饭。对了哈，还有他的眼睛怎么样？他的眼他睛眼睛最漂漂亮。亮。对，他的眼睛最漂亮。OK，那就是对这个词哈。好，那下一个我们就学这个词胃哈。今天我们学的为就是为什么的为，喂，为什么就是喂，用来问原因哈，用来问原因啊，原因哈，比如说今天呢，今天秋芳啊，秋芳来晚了是吧？秋芳，你为什么来晚了？你为什么来晚了？秋芳。我。我会在晚，啊，对哈，你可以说我回的很晚哈，回的很晚。OK，那就是这个为什么这个词哈，就是用来问原因。那就看一下你什么，你你为什什么么没你来呢？为为什什么么没来呢？啊？好，OK，你为什么没来呢？好，那赵姨，你知道为什么今天高考不来吗？因为高考在做汽车，哦，OK，真的吗？好的，我知道了，现在我才知道呢。但是他还在这里吗？他还在这里。他说，他还在车上。OK，谢谢。好，OK，老师不知道呢。好，谢谢。好，随便问了一个。好，对对，OK，好，铃铛叮叮，围过来。好，就是问题了。好，那就是这个，为什么哈？那老师问一下于宁，你为什么学汉语？你为什么学汉语？因为我很喜欢汉语。对，我很喜欢汉语，可以呀，可以这么说，是吧？好，那问一下吴桃呢？你为什么跟我学习？有很多老师，你为什么跟我学习？我看你，啊，我上。我网上我看在你，网上，我我在在网网上，上，我在网上看你，看到看到你，你的要视频。看，看到你的视频，您教很多学生，还是。很好听，还有，不是还是还有，还有，还有还有什么很好您听？说很好听，但是什么好听？你要说什么好听？发音。发音，对对，发音很好听，OK 哈，那就是，所以我跟您学。所以我跟您学习汉语。OK 哈，在网上哈，看到什么哈？看到什么？看到你的视频，那你可以说你教学哈，教学的啊，你教教学，学的视频哈，教学的视频。OK，那就是这个啊，视频知道什么意思吗？大家，video。OK，那就是这个为什么这个词哈。好，那我们就看一下这个为什么。
你看，第二，帮老师读一下啊，你。你为什么为什么不跳找蚤？不找报师告告诉我告们诉我能们不能？呢？哦，对，你为什么不早哈？不早告诉我们呢哈？早，早。OK，那就是这个。不早告诉我们，那就是这个。告诉你看电视的时候啊，看中国电影的时候，你们有没有听过？我告诉你，有没有听过这个？我告诉你，有吗？听有 OK，了。听过了是吧？然后这个为什么？很多没有学习汉语的人，他们也知道是吗？对，因为对。看你，对，因为电影看得多啊，电影看得多，所以他们就知道了哈。下一个也这个词不难哈，一点儿也不难了哈。你就看一下例子，第一哈，这部什么？这部这词几词点啊，不是题哈，也有词词典也也有有电子电子版本的版本的，OK，太难了吧？OK，这部词典哈，OK，这部词典也有哈，电子版本哈，OK，那就是这个这部词典。下一个，我爱什么？你我爱读好爱书，读好也书，喜欢也喜看欢看戏。戏。好，OK，好，也喜欢看戏哈，看戏这个词，戏这个词就是这个意思。OK，好，那就是这个爱读好书，也喜欢看戏。比如说我喜欢学汉语，也喜欢学英英语。语。英语，英语这个词哈，那就是这个也这个词，我觉得很简单，因为这个老师看你们也说的很多了，是吗？也这个词，下一个是什么？运运动，动，运动，运动哈，动，运动这个词哈，好，你看这个就是运，这个运呢，它就有这个。比如说它指啊，就是这个运，幸运的运啊。比如说，哎，祝你好运，祝你好运。你看，好运就是这个意思哈，祝你好运。OK，那就是运这个词哈。那比如说我们可以说，哎，他的运气好。你们知道运这个运什么？运。运气。哦，运气哈，那么运气的汉乐音啊，老师写出来，等老师一下，它的汉乐音，它的汉乐音就是什么？你们知道吗？哦，就是它的汉乐音哈。那我觉得，老师觉得，哎，你看那个人这么有钱，为什么他这么有钱？然后我就说。可能是他的运气好，他没有什么才能，他的运气好，运气好是什么意思？问题不多，OK，那就是这个运这个词哈，祝你好运。比如说明天你去参加考试嘛，老师可以祝你好运。运气，动这个词，其实呢，你们经常听到老师说这个动词是吗？对，OK，动词。动词，对的哈，那就是这个动哈。然后你们看电影，你们就听到，哎，你别动，你别动啊，OK，你别动是什么？零六，OK，那就是动这个词哈，这个经常使用的哈。那你看，老师现在还有一个词，很多，就是动什么？动手，手，动手，对。有时候呢，我们说的很简单哈，说的很简单，但是如果我们动手做，我们才知道它很很难，说的很简单，对哈，说的很简单，
它是不动咋。手做啊，咱觉得它很难哈，那是动手。动手。然后你们跟老师学习的，你们一定要动什么？等我试一下，动什么？动脑，脑。动脑，对，就是你们要想想，是吗？嗯，啊，对，要动脑。哎，老师问你一个问题，然后你说，哎，老师，我不知道，你可能说说吗？然后我说，哎，我不能说说，你动脑吧。就动这个词哈。好，那我们加起来啊，估摸着没有读音，肯定空白了，里面没有应该读摸着了，里面没有读韵吧？读动它好不好？动，好，好，运动这个词哈，运动哈，你看，除了运动，我们还有什么？活动，活活动，动哈。比如说，我的学校有很多活活动，动，嗯，活动。我的公司有很多公司，活动，嗯，有很多活动。好，那老师问一下舞蹈哈。你的公司有没有旅行活动呢？我公司一年有一个活动类型，啊，旅行活动，老师旅写旅行，行活动了吗？旅行活动。嗯，OK 哈，那你可以说我的公司每年，每每年年都有。都有旅游活动。嗯，旅游活动哈，或者你可以说一年一次啊，一一年一年一次，次，一年啊有一次旅行活动，OK，那就是活动这个词哈。下一个是动动力。力，嗯，动力。那老师问一下你们哈，你们跟老师学习的时候，你们有没有学习的动力呢？有没有？有。哦。OK，那就好哈。最重要的是你们自己啊，要有学习的动力啊，才能学得好。那就是这个动力。那除了学习的动力，我们还有什么动力呢？还有什么动力？工作动力。工作动力这个词哈。好，那就是这个。今天我们学的运动啊，运动，它有两个意思。第一个意思是名词，第二个意思就是动词。我看一下哈，你最什么？你最喜你欢什么运动？什么喜欢什么运动？嗯，好，那老师问一下云英吧，你最喜欢什么运动？我最喜欢走路运动。啊，你不用说运动了，你就直接说我最喜欢走路就行了，啊，走路，好嗯，的。好，OK，谢谢哈，秋渊，你喜欢什么运动呢？秋渊好像不喜欢什么运动了，不是，啊。我最喜欢打羽毛球，打羽毛嗯，球运动，答不用运动打了，羽你就毛说球。我啊，对，我喜欢打羽毛球就行了哈。对，我喜欢打羽毛球。好，OK，就不用这个打羽毛球运动了哈。好，那问一下赵姨，你喜欢运动吗？赵姨呢？最喜欢游泳。哦，你最喜欢游泳。那么我夏最喜天，欢游泳。哦，夏天到了哈，夏天到了，你去游泳了吗？夏天到了，嗯，你去游泳了吗？赵怡，我最游泳，我来。最游泳每星期每天。
哦，每星期每天什么意思？每星期还是每天？每个星期还是每每个天？星期，每，每个星每，期还是每天？ý là mỗi ngày một, mỗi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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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tuần một ngày ấy cô. OK，好，明白了。好，OK，就是你可以说每个星期，我每个星期一次，每个星期，一次，一次就不是一天。你游泳只是你游了一段时间，不是你游了一天，是吗？是是，吗？哦，所以你只能用一次吧？哈。那你是在河一内的次，吗，赵姨？赵姨，你在哪？你在河内的是吗？不是，我在胡志明市。哦，我还以为你是在河内的，然后我说有时间呢，我们可以一起去游泳，好不好？但是在胡志明市就好。不能。OK，那就是这个。啊，运动哈，下一个，你看他什么？他，他经常运他动，经所常以身体运非动，常，所所以以其身体身体非常强强壮，壮。好，OK，非常哈，非常强壮哈，OK，那就是什么意思呢？强壮什么意思？更更干。加的。对，很好。为什么知道呢？你们查了吗？没查。哦，是不你们是，猜的是吗？你们猜的是吗？看电影太不多。是，我哦，猜。OK，强壮哈，OK，那就是这个运动这个词哈。好，那就看一下，我们就学了一种运动是踢什么？踢足足球。球，踢足球，OK。那么一般是谁会踢足球呢？一般是谁？男的还是女的？男的，大部分是男的，是吧？哈，女的很少，也有，但是很少。那就是有个踢足球这个词。那我们可以在哪踢足球呢？在哪？足球场。足球场，对哈，在足球场足哈，球场。踢足球，OK，那就是有个足球这个词。下一个，看一下例子哈，他什么？他他最爱踢足球。足球。下一个呢？我们去去踢踢足足球，球，你你来来不不来？来？好，OK 哈，那就是这个足球这个词哈。好，球踢就是一个动作的，踢就是一个动作的。一般我们只说踢球，踢足球。你看，踢就是这个动作，脚的动作哈。OK，就知道了。足是什么意思？你们知道足这个词吗？拿足足球，它的汉乐音哈，它的汉乐音好哈，它的汉乐音就是哎，老师这写的太丑了啊，足这个词啊，然后它的意思就是这个，就是指我们的脚的哈，脚足它是有足的啊，踢足哈，球就是我们踢就是我们用足啊，用脚啊，用脚踢这个球就是这个，好不好？球就是这个，比如说我们的地球，比如说你看，这就是我们的地球。老师写出来这个地球，你看这是地球是吧？地球，然后球的地汉乐音哈，球的汉乐音就是这个。就是这个，OK 哈，地球啊，然后呢，除了地球，我们还有那个气球是什么？气球，狗，
OK，那就是这个踢足球哈，踢足球。那就换一下，下一个生词就是一起，一起，好，就是表示两个人或者三四五六七八个人，很多人哈，一起做什么什么事。比如说现在呢，你们跟老师一起做什么？一学习汉语，汉语汉OK，语，然后它的用法就是 A 跟 B 一起做什么啊？A 跟 B 一起做什么哈？A 就是一个对象，B 就是一个对象，一起做什么啊？那就是一起这个词哈。看一下每天什么？每天天早天上早他上们他们。他们俩也都也一起跑步，都一起跑都步，一起。好，我们应该读一起跑步哈。一起跑步。他们俩哈，他们俩，我们就可以这样理解哈。他们俩这个词，他们俩哈，每天早上他们俩哈，那我们可以说我们。我们，啊，我们俩，对我了，们我们俩，俩，对，我们俩就是这个意思啊。我们俩，我们俩，对，OK。那我们可以说你你们们什么？俩，对哈，你们俩哈，你们俩这个词，OK。那明白这个俩了吗？俩。俩明白。啊，OK 哈，下一个就看一下，你想不想？你想你不不想想跟你想不想我跟我一一起起去去旅旅游？游？请。好，你想不想跟我一起去旅游？那就是这个一起这个词哈。那老师问一下，秋芳，你想跟谁一起去旅游呢？过好哪一天？你想跟谁哈？你想跟谁一起去旅游？你可以说我想跟爸爸妈妈，或者朋友，或者姐姐、妹妹等等，很多很多人。我想跟呢，我姐姐一起去旅游。好，OK，那就是我想跟我姐姐一起去旅游哈。那老师旅问一游，下，李锤呢？你想跟谁一起去旅游呢？我想跟我的家庭去旅游。对哈，我的家庭，你们知道家庭是什么吗，同学们？家庭，OK 哈，我想跟我的家庭哈，家庭一起去旅游，那是有个家庭哈。舞草呢？舞草想跟谁一起去旅行呢？我想跟我的好朋友去一起去旅游。好，那你跟好朋友一起去旅游过了没有？去过了没有？我们一起去旅游过了。去哪呢？去，去哪？哎，你说有越点南难语，你说越南语也可以。去哪能啊？这个很有名啊，你应该知道哈。OK，要查一下好吧？这个就是去岘港，好不好？岘港，岘港啊，岘港，你知道现为什么我们应该知道岘港吗？同学们，因为哈，在外国人的眼中哈，越南的海边有名吗？有名吗？同学们，下边。
哦，在别。越南不是不是，老师问一下，越南的海边有名吗？越南国，越南的海边有名吗？有名吗？有有名，名。哦，有名，对，很有有名，名很是有吧？名。高山热路点了。好，OK。那所以呢，比如说有一些地方，比如说芽庄，芽庄知道吗？知知道道。了。OK，你们芽庄你们应该知道，然后富国知道吗？知知道，知道。道。好，OK，哈，因为它很有名，所以我们也应该学习哈。然后有中国人来，我们就他们说，我们才知道呀。他说："哎，我想去你们越南的富国，你就是不知道富国在哪，这个好奇怪呀！明明是我们国家的，是吗？但是是，我们不知道是不行的哈。OK，应该知道岘港、芽庄、富国哈，最有名的海边了哈，越南最有名的海边了。"那老师问一下秋渊，你常常跟谁一起学习汉语呢？你跟谁一起学习汉语？秋渊在吗？我自己学汉语，哦，你的意思就是你自己。不是，我和范老师，同学啊，我和同学和范老师学汉语。好，OK 哈，我和同学和范老师，我中国好在和同学关老哎呀，真的，我在那你在那勾搭啊，呀？我问和范老师。和同和同学，学，好，OK，我和范老师和同学学习汉语这个词哈，那就是一起做什么？明白是吗？明明白，白，嗯，明白。下一个，如果老师讲得太快或者你们不明白，你们要说哈。好，这个要。它放在动词的前面啊，它放在动词的前面。你看，要动词，OK，就让我们知道，我们有愿望啊，有什么愿望啊？我们想实现什么事？那就是这个“要”这个词。比如说，王王芳芳要要学学习习汉汉语，语，要学习汉语哈。我要，你们要吃米饭。对，我们要不要？我们要要买不一要个一斤的有桌个子。箱子？好，OK，那就是这个，那就是要不要这个词。那老师问一下，赵姨，明天你要做什么？明天我要做明天学习，我要学习什么？我要我学要习。学习，OK，你说我要学习，不用我要做学习，好吗？好。OK，舞草呢？明天也要做什么？明天早上，我要喝咖啡。好，OK 哈。明天早上我要喝咖啡。好，OK，那就是这个"要"这个词哈。那老师再问一下秋渊哈。今天晚上你要做什么？我今天晚上我也要学习。
我也要哈，我也要学习汉语哈，那就是这个要这个词哈。那你可以说，哎，明天我要上班啊，上班知道吗？OK，或者明天我要上课，哎，老师，明天我要上课啊。OK，那就是这个要上班要上课哈，或者哎，明天我要去哪？你可以说我要去哪？你知道哪了？我要去啊，要去商店买店东西，东西。买东西哈，我要去银行换钱，银行换钱。OK，太难了，算了，不去银行了。明天我要去医院看看病，病。OK，那就是这个“要”这个词哈，我们就看一下。下一个，否定，否定的时候，我们就说不不想。想，不想哈。我们否定就说不要，你不要，有点冷冷呀。比如你不要走，别冷的哈，你不要说了，没得来了啊。OK，现在有点冷，那的你否定个表明空门，你在那不？不想，不不要，想，不想哈，OK。比如说，把明老板了，然后人都没，你把明空格能都，哎，你不要来啦，不要来了，我自己做了哈，OK。把等人，把等人了，到得了那个，给他，肯定你在空中不要你不对，那是种不想啊。小王要去我，小龙要去去，我我想不想去，去。我不想去哈，OK。下一个。你要吃米饭吗？啊，我我不不想想吃米吃米饭，不饭，想，吃对，米我不饭，想吃米饭哈，那就米是这个饭。不想啊。那问一下，你要去商店买椅子啊？我要去商店买椅子，你去吗？我不去，不我不想，想不想买。去。啊，好哎，，OK，我不去哈。我不想，我去。不想买买椅子，忘椅了，子，忘了买椅椅子，别走，老林鬼还得跟读鬼摸东椅子学了是吗？谁了？学了，结好，果忘了不吗，同写学们？了。忘了吗，同学们？关他的哈，关他 come。不。Hello，不能忘哈。OK，那就是这个椅子这个词哈。好，那我们就看一下一个生词，就是心这个词哈。心哈，OK，你看，新手啊，新手还有新什么？新年，新新年，年，好，OK，新年哈，新手，那就是这个。新这个词哈，那我们还可以说新什么？比如说，今天我们班来了一个同学，那他就是新新同学。同学。他就是新同学。对了哈，新同学。好，那比如说你的公司就来了一个同事啊，那就说今天我公司有一个新同新学，新同啊。事，新同事哈。新新同同事，OK，那就是这个“新”这个词哈，新，比如说，哎，他是新什么？啊，不是，新朋友，哦，新朋友可以新哈，人，OK 哈，他是新人人，啊，对哈，OK，那就是这个新，比如说我的手机哈，我的手机坏了我的手机坏了。所以我要买，我要买新手机。哦，对，一我要个买新新手新机啊，我要买新手机。OK，那就是新这个词啊。再看一下例子，我啊，不是你，你觉得你觉新得工作怎新么工样？作怎么怎么样？样？啊，你觉得新工作怎么样？对了哈，新工作怎么样？OK，下一个。你看过？
你看看过了哪哪个特定最新的的电电影影了了吗？吗？好，OK，那就是这个。好，你知道王鹤棣吗？知道，哦，是谁呢？好，OK，好，那就是这个啊，电影哈，新的电影哈，那就是这个。看过王鹤棣最新的电影了吗？啊，新这个词，下一个生词是他，这个很简单哈，这个很简单。比如说以前我们学这个，他是指男的是吗？然后这个他，对，这个他是指女女的，的，对，然后这个它是指东西的，好不好？东西的啊，比如说杯子呀、椅子呀，或者猫狗，就用这个它，好不好？好。看一下哈，看一下，老板，这个，这个这个拳击他多多少少钱？钱？好，OK。这个其拳实击呢，这个没有"他"这个词，行不行？那说实话，就说，哎，老板，这个裙子多少钱，行吗？行，也可以哈。OK，好，这是"他"这个词哈。在我什么？我不喜欢那那本本经经典。字典，另外它也太太怪贵。贵。好，对，我不喜欢那本新字典啊。另外，它也太贵。有生词吗？OK，我不喜欢那本新字典。四字个。典是这个意思哈。字典和词典一样吗？同学们。一样吗？一样还是不一样？不一有样，了，不一样，不一样，我给他逗点，我给他逗点呀，逗点啊，不好要。不好？老师后面都要的啊。OK，那就是这个。老师他后面来加上等等慢，老师加上等走路呢，好不好？他以为。nó sẽ cung cấp những từ như kiểu là tôi sợ chén là bao nhiêu tiền thì nó sẽ chỉ cung cấp tôi là gì sợ là gì chén là gì thì gọi là tự điển học không ok ha ngoài ra tha nghĩa khẩn quê đây là sự gọi词典和字典哈和它这个词不难下一个是眼睛哈眼睛你得非常拼念他姑娘眼睛你们只看到眼睛或者看你看 kính mắt 呀好不好如果我们读那个眼镜啊，眼镜，比如说这个是眼镜，然后这个是眼镜，眼镜啊，这是镜镜，然后这个是眼镜，眼镜，眼镜，这个眼镜呢，它的意思就是什么？OK，那就是要注意发音哈，眼镜，你看你什么？你简洁，你眼眼睛睛很漂漂亮，亮，你你就漂知道吗？亮。好，OK 哈，知道你吗？眼睛很漂亮。刘敏感觉了，给别老回头眼睛，然后一口，你们可以到平眼行路睛，路公路呀。你眼睛很漂亮。很漂亮，好，你知你道知吗？道吗？好，你知道吗？OK。那就是这个眼镜这个词，你看第二个这个这是个一个小小女孩，女孩一一直直在哭，眼眼睛睛红都了，红了。红了。她意思哈，她一直在哭哈，她一直在哭。OK，你看，就是她在哭。哎，为什么老师打不出来呢？哭哈，
眼睛都红了。好，那你们喜欢大眼睛还是小眼睛呢，同学们？大眼喜睛。欢大眼嗯，睛。对，当然了哈，大家都喜欢大眼睛是吧？好，那你们觉得现美。在我们做什么啊？做什么啊。对眼睛不好呢？我们做什么对眼睛不好？同学们，嗯，看手看，机太多。哦，对，我们看手机、看电脑是吧？是吧？然后呢，我们就在家里，我们不出门啊，不出门你们如果你们想让你们的眼睛好的话，你们要多多出门，好不好？嗯，要多多好。出门，嗯，出门，因为出门的时候呢，它就有阳光，阳光啊。阳光啊，就是阳光对眼睛好，但是不是什么时候的阳光对眼睛都好，一般是就是6点到9点的啊，6点到9点的阳光可以，下午是4点到5点的可以，但是中午的阳光好不好？不不好，好，嗯，OK，好，那就是这个眼镜这个词。因为眼睛很重要，所以你们要保护眼睛。下一个哈，几这个词，我们用几来问数量啊？OK，但是呢，小于10的哈，小于十就用几。如果大于十啊，大于十我们就用什么？多多少？多嗯，好，对，大于十就用多少这个词哈，那就看一下车上有这上有几几个个人？几个人？嗯，好，OK 哈，车上有几个人哈，几个人，下一个，我想我买想什买么？我想本买几几本本书。书？嗯，我想买几本书哈，还有你们啊，我们要不要？我你们们要不要买要买几个个新的椅子？椅新子，好，嗯，好，OK，几个这个词哈，但是今天这个意思就很简单，但是今天我们就学它的一个新的意思，你看十几。比如说，嗯，我们班今天来了13还是14还是15个人，我也忘了，我也不知道。那我可以说，今天我们班来了啊，来了啊，十十几七个个人啊，十十七几个个人，人，对哈，十几个人哈，OK。然后比如说今天我的公司有人问我的公司有多少人，那好像是有。30还是40个人，我也不知道，我就忘了哈。那我可以说我的公司有几十几十个个人，人，十个人。啊，对哈，我可以说几十个人哈，几十个人哈，那就是十几哈。那比如说，嗯，有人问你们，哎，你们的汉语老师今年多大了啊？多大了哈？OK，但是你们也不知道，你们只大概记得是啊26或者27或者28，那你可以说我的汉语老师怎么样？怎么样？12个岁，不是几啊，几十几嘛，十岁？几十几，十个岁？嗯，不能说几十，二十什么？二十个人？几个人？二十几岁啊，岁？二十几岁啊，哈，OK，几岁？对，比如说哈，有人问，哎，你的妈妈今年多大了？啊，你不知道，你记得好像是55还是56还是57还是58，你也不知道，那你可以说，哎，我的妈妈怎么样？我的妈五十妈，几？
五十几岁，五十几，哦，对，五十几岁，岁了哈，五十几岁了哈。OK，比如说老师去中国两个星期啊，两个星期，那么两个星期大概是十四天啊。那我可以说我去中国多少天了？十几天，好，那明白这个十几、二十几、三十几、四十几、五十几，明白了吗？明白了。啊、OK。那后来哈，后来我们学那个叫什么同学们？那个叫什么？你们知道这个词吗？OK。那么这个我们可以怎么说呢？加什么？几百个人哈，几百个人哈。OK，那就是几百。下一个我们就看一下多，你看这个哈，三个多，星期，三个多星期哈。然后五年多，好，还有六个多，六六个个多多，月，好，六个六个多多月，月。好，OK，然后这个多，它就有这个意思啊，它就有这个意思啊，OK，三个多星期，但是呢，怎么用这个多？你看，如果数量小于十，那么多放在量词的后边啊。量词的后边，量词的后边，量词的后边啊！但是如果数量，你看，数量大于十了，现在数量大于十了，那多放在哪？大于十，数量放在量，刚才小于十就放在量词的后边，量词的后边，量词的后边，大于十就放在哪？放在量哪边？子的前面，对，就放在前边了，是吧？前面了，是吧？OK，那你们要记得啊，要记得这个很重要的啊。你看，我们就说十十多多个月，月，二十多个月哈，还有二十多，二十多，20多快钱。钱。好，块二十钱，多块钱哈，还有八十多，八十多个个人，人，个人，八十多个人哈，OK。那比如说，老师现在呢，我们就锻炼一下哈，啊，不是，我们就练习一下。那这个可以怎么说？可以怎么说？十多本十书。多本书，十多本书啊，十多本书这个词，这个怎么说？六十十多六个个人，人，多个人，六十多个人啊。OK，那我们可以怎么说？五十五岁，五十多岁，岁，对。五十多岁啊，五十多岁，好，那明白就多了吗？明白了明吗？白了，OK，好，那就是多这个词哈。下一个就看一下，这是我们今天学习的生词，大家一起看一下，这是什么？同学们，这是旅游哈，这是。运动，运动哈，这是，足球，足哈，不是足，足足足足足球，球，啊，这是踢踢，踢，踢，刚才学踢足球，然后现在足球和踢就不知道了吗？同学们，OK，踢足球哈，这是。眼睛，眼睛，
眼睛，眼睛，对了哈，眼睛眼睛，就是，眼睛，心，心，对了心，哈，心就是，心，觉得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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好，这是运动，运动，好，这是飞机，飞飞机，机。飞机，对了哈，下一个是。漂亮，漂亮，漂亮，对了哈，漂亮，这是椅子，椅子，对哈，这是回快来，来，回回来，来，你们读回来回吗？来，哦，你什回么时来，候回来？OK，那么就看一下我们的课文，课文，雨宁，雨宁是 A，然后舞蹈是 B，帮老师读一下哈，课文一。我要去北京旅游，你觉得什么时候去最好？9月去北京旅游最好。为什么？9月的北京天气不冷不热，也不热。不冷也不热哈，天气不冷也不热。好，那现在不让你们看拼音了哈，没有拼音了，但看看你们能不能记得汉字哈。老师，请 A 是赵怡，B 是秋渊，帮老师读一下。我要去北京旅游，你觉得什么时候去最好？最好不对，最好不是最去好。好。9月去北京旅游最好。为什么？9月的北京天气不冷，也不热。你应该读不冷也不热，好不好？那老师问一下你们哈，什么时候去北京旅游最好呢？什么时候？九月九月去北京旅去北游京旅游最最好。为什么？为什么应该是九月呢？因因为北为京北天京气不冷不冷也也不热，热，不热，好。OK，那就是我们这一段的哈。什么时候去北京旅游最好？那你们可以再说一遍这一段吗？再说一遍。或者你可以，你这样的，你就问赵姨你在哪儿？哎，我在胡志明市。然后就你就问，哎，那什么时候去胡志明市旅行最好？我觉得12月去。胡志明市旅行最好啊？为什么？12月的胡志明市天气不冷也不热，好不好？我们不说北京了，我们就问问我们的同学在哪儿，好吗？好不好，好？OK，那好，老师请谁呢？黎锤和高舞草，帮老师说一下。高草，你舞现蹈，在舞蹈。在哪？啊，舞草，你现在在哪？我现在在义安。哦，你觉得什么时候去？易安，一样最好。易安旅行最好。一样旅行最好。我觉得五月去义安旅游最好，为什么？因为五月有莲花开，很漂亮。哦，莲花，你们知道莲花什么花吗？莲花，莲花什么花呢？哦，好，知道是吗？那老师写出来这个哈，莲花，
莲花这个词哈。OK， 很好。莲花 ，OK， 老师，谢谢你了哈。啊，赵怡，赵怡和云英说一下，看看什么时候去旅行最好呢？赵怡和云英吧。推念，推念，你在哪？我现在在河内学习。你觉得什么时候去河内旅游最好？我觉得，11月，旅游最好。为什么？因为11月的河内，天气很好，不冷也不热。谢谢，很好，很好，谢谢哈。秀芳，秀芳和谁呢？谁还没说呢？老师就忘了。秋芳和，我。OK，秋渊，对了，秋芳和秋渊说一下。秋月，你在哪？我在河内。你觉得什么时候去河内最好？我觉得。秋天，我觉得秋天。秋天，去河内旅游最好，为什么？因为秋天，河内天气的不冷天也气。不热。好，OK，谢谢同学们。很好哈，我们就看一下课文二哈。老师，请秋芳和秋渊啊，秋芳是 A，秋渊是 B，帮老师读一下。你喜欢什么运运动？我正喜欢踢足球。下午我们一起去踢足球吧。好啊。好，OK，那么就换一下哈。这里他问问，那 B 喜欢什么运动呢？你喜欢踢喜足欢球？踢皮球。踢足球哈。B 喜欢踢足球，好，OK。足所球。以呢，A 就想和 B 哈，跟 B 一起去踢足踢球。足球。好，OK。那你就使用我们今天学习的课文啊，你就问一下你的朋友哈，哎，你喜欢什么运动？或者你喜欢什么菜啊？我喜欢中国菜啊。那如果他说他喜欢中国菜，你跟哎，那下午我们一起去中国饭店吃中国菜吧啊。或者你喜欢写什么啊？你喜欢吃什么？你喜欢喝什么？都行。就是问问你同学的爱好好不好？啊，爱好是什么？同学们，take 啊，OK，那我们可以问运动啊，问吃的、喝的、哈、玩的啊，或者你喜欢做什么，或者你喜欢去哪旅行等等哈。舞蹈和黎锤，帮老师说一下。你喜欢喝。你喜欢什么？你喜欢什么运动？我最喜欢走路。啊，đọc theo bài hay là đọc theo mình tự viết là cô? À, tự nói là哦，cô.
你自己说哈，自己说嘛，嗯，哦，我最喜欢走路。嗯，走路，晚上我们一起去走路。嗯，好，晚上我们好一的，起去走路。走路吧。好的。OK，谢谢。那老师问一下，赵怡哈，赵怡和云英说一下。婷婷，你喜欢什么？你喜欢做什么菜？我喜欢吃，我喜欢吃越南菜。下午我们一起去越南饭店吃菜吧，吃饭，不说吃菜哈，吃饭。好吃啊，饭吧。好呀，OK，谢谢秋芳、秋芳和秋渊，一起说一下。秋渊，你喜欢喝什么？我喜欢喝咖啡。咖哈，不是咖，咖哈，嗯。咖啡。明天下午，我们一起去喝咖啡。好啊，OK，那就是我们的这一段哈，就看一下课文三，在家，赵怡是 A 哈，然后吴草是 B，帮老师读一下。我们要不要买几个新的椅子？好啊，什么时候去买？明天下午怎么样？你明天几点能回来？3点多。嗯，好，OK，那就是这一段的哈。那 A 想去哪儿呢？A 想去买几个新的椅子。嗯，好，想买几个新的椅子是吧？然后想跟 B 一起去，那他们什么时候去呢？他们3点多一起去。嗯，好，OK，那就是3点多一起去。那现在比如说，你们等会儿试一下哈。好，你们能听见老师的声音吗？听见吗？听见。哦，OK，啊，老师的耳机没电了哈。那比如说现在。你想买一个东西，比如说你想买水果，想买手机，然后想买衣服啊，想很多。你想想你要买什么，然后你就叫你的朋友跟你一起去啊。比如说我要买新衣服，你要不要跟我去呢？啊，然后啊好呀，什么时候去？然后你就约一个时间，就说一个时间，好不好？不能跟课文一样，好吗？明白我好，的意思吗？好，比如说，明白。你不能说的跟课文一样是不行的哈。哎，我要买新的衣服，你要不要跟我一起去？好呀，什么时候去？明天晚上怎么样？明天晚上你几点下课？你几点下班？我5点多就下班了。OK，那。你们一起说一下，老师，黎锤和吴草，帮老师说一下。我们要不要买一个苹果？好呀，什么时候去买？
明天呢？明天下午怎么样？你明天几点？下班。我下班五点，我们一起去吧。好呀。好，OK。但是同学啊，你去买一个苹果，真的吗？几个？几颗苹果？几个？好，OK。其实我们不应该说一个，也不应该说几个。我们是不是学了一个词？这个词是这样的，是吗？一些。对，我去买一些苹果哈，苹果，OK，一些苹果的，这样比较好，因为你出门了，花了很多时间，然后你只买一个苹果或者几个苹果的话，很浪费时间的哈。OK，谢谢赵姨呢，赵姨和黎明帮老师说一下。赵姨在吗？我要买，急，我要买呀、啊，我要买，要买什我么？要出来吗？买买衣服，书、买衣服、买包包、买什么？我要买衣服，你呀、啊。你可以跟我一起吗？一起去吗？好吧，什么时候去买？明天下午怎么样？好吧。好吧，OK，那就是秋芳和秋渊，秋芳和秋渊，好，陪管理家庭吧，多梦呀，比如两个我，秋芳和秋渊。就成为了好朋友了，哈哈，说一下。我们要不要啊？买呀，一本书，贵到给把你现在拿来给特别贵。再说一遍哈，我们要不要买几个啊？OK，你说。我们要不要买？我们要不要买什么？几个新的，新的手机，新的什么？新新的，买的iPhone 呢？新的杯子，杯子。好啊，那什么时候去买？明天下午怎么样？你明天几明点天回下午来？有空吗？你可以说明天下午有空吗？明天下午，你空吗？有空，有有空空。吗？我没有空。5点我们可以去买。OK，好谢吧。谢。好，那你们俩，秋芳和秋渊，帮老师读一下课文四百。秋芳是 A，秋渊是 B 哈。这下面有个帽，那是我的猫，它叫花花，它很漂亮。是啊，我觉得它的眼睛最漂亮。
他多大了？6个多月。好，我们就看一下哈。桌子上有一个猫，这个猫呢是谁的猫呢？A 还是 B 的猫B 是猫？B 是，B 猫的猫是 B ，B 的猫是吧？好，那只猫叫什么名字？B 的啊，猫它叫叫花花花，好，叫叫花花花。花。好，OK，那 A 觉得这只猫怎么样？A A 觉觉得得猫很这漂亮，猫很猫漂的脸亮，漂亮，这只对，猫很漂亮。漂亮，是吧？好，然后 A 觉得它的什么部分啊？啊，不是 B 觉得什么部分最漂亮的呢B ？B 觉觉得得它的眼睛最它的漂亮，眼睛最漂最亮。漂亮。OK 哈，那它多大了呢？他六六个个多多月，月。哦，他6个多月了哈，那就是这一段的哈，不难。我们就看一下我们今天的作业，你看，我要去买什么？我要我去要去买几几几个几个几新杯个子？新杯新杯子。子。好，OK，那就是这个。我要去买几个新杯子，还有你什么什么？你你的一起，你怎么买衣服去那一个起，商店吧？那个放电吧，你什么？你什么买？填什么？要不要？你不要要买，买衣服啊？对，第三，我的猫3岁，三我的猫岁，对呀，三岁多了，你的猫多大了？你的猫多大了？好，OK，哈，你的猫3岁，三岁什么？你们填什么？3岁多，三岁三岁多了，多，好，三我不想学习，我想和朋友去运动，去踢足球，去听足球，踢足球，好足，OK 球。哈，去踢足球，那是我们的作业哈，拼音部分，回去你们就读一下哈，你看这里有一些词哈，强调。这个我们强调第二个词，比如说我们不说冰箱，冰箱，我们就说平时呢，其实它没有太大的区别。如果一样读的是冰箱，但是应该强调这个，强调这个，强调这个，我们就读冰箱，好不好？跟老师读哈，冰箱，冰箱，冰箱，帮忙，帮忙，帮忙，打扰。打打扰，扰，高兴，高高兴，高兴，是旅游，旅旅游，游，可能，可可能，能，开始，开开始。始，考试，考考试，试，好，OK，那就是我们回去哈，可以强调，比如说这个是轻声。然后他念，都念平常的念，头里面是念麦，感觉怎么样？东西，东西，东西，窗户，窗户，萝卜，萝卜，时候，时候。好，枕头，转枕头，头，好，你们，你们好，告诉，告告诉诉，故事，故故事，事，好，OK，那就是我们故的事。拼音部分哈，好汉子这个部分哈，net
Một số bạn thì các bạn sẽ rất tỉ mỉ, các bạn thích chữ Hán thì các bạn có thể ngồi cần mẫn, các bạn luyện viết từng nét một nhá, từng nét một đẹp thì khi vào chữ nó cũng sẽ đẹp. Và mình cố gắng giúp cô là không để viết bằng bút bi là được, bút nước nhá, nó có nét thanh, nét đậm. À, đây là một số nét trong tiếng Việt, ở trong tiếng Trung. Bộ vương thường liên quan đến ngọc. À, nhưng mà bởi vì chữ Hán bây giờ mình học nó chữ Hán giả thể rồi, nên nó cũng giảm được đi những thứ mà nó không còn nguyện vẹn nguyên cái nghĩa ban đầu như chữ phồn thể nữa, nên đôi khi mình sẽ thấy là à nó bảo liên quan đến ngọc, nhưng chữ sen và chữ sen và chữ chiếu thì lại không quá liên quan đến ngọc chẳng hạn. Sen ha, chiếu rồi chữ sen trong từ gì cả đó, sen什么 sen là hiện sen tại sen dài ha, hiện tại chiếu mình căng căng xuế什么 chiếu là chiếu, chú chú chiếu chiếu à chú chú chiếu chiếu rồi chú chiếu ha, thảo mình chiếu说什么thảo. bảo phụ Ừ, họ bộ ha, thi mình chưa说 thi chú đi thi chú chú chiếu chiếu. Ừ, họ ok, nó chưa sửa mình hàn chữ ha, vận dụng bộ phận phần vận dụng thì học đến đâu cô đã cho mình vận dụng đến đấy rồi ha, hy vọng là về nhà mình sẽ luyện tập thêm. Và khi mình có thể nói một câu là ủ ní sĩ quan chứ sợ mà, thì mình phải luyện tập nói để nói nhanh hơn nhá. Ê, ní sĩ quan chứ sợ mà, để người chúng họ sẽ nói như thế, chứ họ sẽ không nói là ní chơi sĩ quan chứ sợ mà họ sẽ nói là ê, ní chơi sĩ quan chứ sợ mà, nói rất là nhanh, nên mình phải tập nói nhanh lên thì khi người khác nói nhanh mình mới nghe kịp, học không học? Hãy subscribe. Ừ, ok, chứ không phải là mình Oh. vẽ được cái câu là à tôi của tôi xảo xế Hàn ngữ là mình đã nghĩ là ok mình hiểu bài rồi nhá, nhưng mà vấn đề là người chúng họ không có nói chậm như cô, nên mình phải nói nhanh lên ha. Họ chưa khai ra của mình tờ tổng kết bộ phận, hôm nay chúng ta đã học được 12 cụm từ, vừa rồi chúng ta cũng đã đọc cụm từ rồi. Sau đó, cái "要" phủ định của "要" sẽ là Không xem, "不không xem. không". Đây cộng với tính từ hoặc động từ tâm lý như "喜欢", "ai" ha. Ok. Tiếp theo, diễn tả số lượng "chỉ" và "tua", thế mình sẽ lấy thật nhiều ví dụ đây, ví dụ như là hơn 20 tệ là gì, hơn 3 tệ là gì, hơn mười mấy người là gì, hơn 5 người là gì, mình sẽ phải lấy thật nhiều ví dụ thế cho mình quen ha. Ok, đây là số mình hôm nay học được nội dung, các bạn có câu hỏi gì không? Đúng chưa này? À,没没有有问啊。题。好，那就我们就说个再见哈，祝你们新周愉快，祝 mọi người một tuần mới thật là vui vẻ, và chúng mình sẽ gặp nhau vào thứ sáu,好吧？星期五见好了，，OK，拜好拜，呀，拜拜拜，拜，老师。